14家旅馆跟饭店已经暂停接受订房到5月底6月初，而旅宿业者呢都希望中央的相关的纾困作为能够持续。疫情持续伤害民众，不出门宅家防疫。宜兰今年又停办了童玩节，旅客数锐减，观光业绩之落。宜兰有饭店干脆推出公告，休业到5月底。在5月28号左右，中央疫情指挥中心模式状况而定。目前消费者信心指数确实不够，我们薪水还是一样不发给客人给员工，这样我们大概休业到5月31号。以礁溪中天温泉度假饭店来说，在2020国旅爆发时，有很多员工无法休完年假，还累积不少加班时数。日前，宜兰县出现了确诊案例，每天只卖出2到3间房，营运成本压力太大，饭店才决定以休业的方式来救命。不过每天仍会留守相关人员处理财务，并在柜台待命。